来看这条新闻，有影是喊呱呱。这台南的有一个70岁阿伯，伊对2001年开始，因为食酒骑奥多摆犯公共危险罪，入去封关。2016年，搁在酒驾入去封关8个月。2021年了后呢，因为酒驾搁再犯3条公共危险罪，共关去封关。去年10月呢，出狱了后，年底搁再酒驾。法官是认为讲，这个阿伯无因为进前封关学到驾驶，一概该判刑7个月。 你车阁无车牌，然后你即摆规身躯拢酒味。半暝10点外，老大人骑无挂车牌的机车，规身躯酒味轰炸落来，酒测达0.65。李伊因为顶2摆酒驾合并坐驾出狱，计也无2个月。代志发生伫去年底，也毋过这已经是这位老大人第9摆酒驾轰炸刑，也互法官认定伊无会记哩坐驾的教训，佮判伊7个月有期徒刑。为累犯。 且历经数次刑罚执行，却仍未心生警惕，再度触犯本罪，足见前案徒刑之执行成效不彰，其主观上具特别恶性，刑罚反应力薄弱，应加重其刑。台南地院表示，姓吴被告5年来调工各犯，属于累犯，判伊7个月有期徒刑。那伊无上诉，会第4摆坐驾。酒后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本分局也会针对 酒驾来加强执法。这位老大人伫2016年因为酒驾坐驾8个月，2021年了后，佮几下摆因为酒驾到去年10月出狱，已经累计坐驾3摆。怀疑审理的时，伊拢先前犯罪，说一犯再犯。警方表示，只要酒驾就会处罚，呼吁民众唔通以身试法。风时新闻采访报道。